折腾了一宿啊！哎呀，折腾折腾就一宿啊！一宿。酒啊，这是喝了多些度的酒啊，这是喝了多少牌子的酒啊，这是喝了多久的酒啊。这样不行，孩子们，你们想，一个女人家喝了这么多酒，亏了昨天晚上走错门，这是上咱家来了，你说这要万一上别人家啊，或者是在路上再摔着，或者是上错车跟别人走了，我的妈呀，这后果也太可怕了。孩子们，不行，这毛病咱坚决给他治。行了，妈，你就省省心吧。你跟人家说喝酒伤肝，喝酒伤心，喝酒伤肺，喝酒伤眼珠子，人家得信呢。人家是你邻居，不是你闺女，好吗？用语言说肯定不行啊，咱们得动动脑筋，负面教育。啊，咋教育啊？咋教育？他喝那么多酒，我估计肯定是断片了。哎呀妈，你行啊，你还懂断片了？我啥不懂啊？这个断片啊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让这个酒精啊麻痹了他的中枢神经，所以有的事呢他就能记住，有的事呢他就给忘了，所以咱们就着他忘了这块啊吓唬他。哎呀妈，关键他啥也没干呢，他一进门低头栽沙发上就不省人事了。对呀、啊、咋吓唬呢？你说你这孩子听啥了？我不刚说他有一段忘了吗？咱就着他忘了，咱想让他有啥事儿，他不就有啥事儿了吗？啊，妈，这事儿我爱干，可以干，干呢。我跟你说，咱来不及商量了，你们都即兴发挥，一定要即兴发挥，听着没？现在咱集体大补叫，一二三。大姐，啊，能不能录点戏呀、啊？别扒了。哎，我的妈呀！家来了，哎，我这是衣裳谁的呀？衣服，这咋了？这是煤气中毒了？没有啊，怎么他也喝了？哎呦我去！哎，醒醒，喝酒伤身体呀，快醒醒！哎，同志们，醒醒了，起床，起床！咋都睡沙发上呢？我说小黄啊，昨晚是不是断片儿了？好像是。那就没问题了啊。啊，没事儿，啥事儿都没有，昨天你可乖可乖了呢。哦，你信吗？小黄啊，你过来。咋的？你认识我不？我咋能不认识你呢，阿姨吗？错，我是你大姐，叫黄阿姨。哎哎，干啥呀？吓人倒怪的，就说你调皮，老太太，差辈儿了。你不就问差辈儿来的吗？昨天晚上你一进我们家门，咣当跪到地下，就管我叫大姐呀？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来来来，我帮你回忆回忆。干干你干什么玩意儿？站好！苍天在上，后土在下，我老米太太该你了。我黄小黄，愿结异姓金兰，不求同年同月同日生，但求同年同月走。啊！对对，打住吧。这我不可能，我不可能跟你掰的。昨晚上磕俩了，就差一个头了。来，我给你打样。不，老太太，阿姨，我肯定是喝多了，我忘了这事儿，对不起啊，瞎闹了，咋回事儿啊？还咋回事儿？你说你咋回事儿啊？一进我家就要跟我妈拜把子，
人家不怕你就满地的翻滚，最后蹬腿差点鞋没甩丢吗？啊，对，你还盘腿大坐，让我们挨个管你叫黄姨，还说了改口费一人一万啊，对对对，一万块钱这事儿肯定没有啊。小米，小米，快帮我解释解释。你说 我怎么能是那样的人呢？你帮我解释解释。好，我等会儿帮你解释啊。你看看还是有理解我的吗？咱俩先唠唠咱俩的事儿。咱俩还有啥事儿唠啊？你嗨。好好说话呗，害啥呀？你昨天来的时候，人我正在家对着一万多的粉丝在直播呢，这家你喝的腮红的进来了，这非得逼着我对着你拍呀！一万多粉丝，对着我拍？哦，我有啥好拍的呀？我一个喝醉的女人，你拍我啥了？啊，那个我笑了啊，我哭了，嗷嗷的。我这身衣服啥时候换的呀？啊，那关键时刻我帮你挡上了。关键时刻挡我干啥？你挡镜头啊？你什么孩子呀？你非得逼着我给你拍，我哪有手啊？我让你拍你就，哎呀，哎呀。那然后呢？然后啊，那个，然后你还跟我网友承诺说今天晚上要给大家直播跳舞。跳舞？哪个门类的舞蹈啊？啊，那个，你说白天呢，你要去三好街买个琵琶，然后晚上呢，你要反背着飞天，你乐跟那个东皇壁画 PK。你先别过，我还得谢谢你呢，多亏了你了，我的粉丝蹭蹭涨啊！哎呀，有给我送游艇的，有给我送钻石的，还给我送鲜花的，我那瞬间粉丝都破十万了。小米啊，你让你那十万粉丝把送你的鲜花都扎成花圈呗？你们随便给我找点啥，我要把自己弄死啊！别吵了，先别死，先别死，不要死啊！先别死，啥叫先别？啊，二姐，我跟你还有啥故事吗？你和我，哎，我就知道，你们家人一害准没好事儿。这样吧，我先把我自己弄死，然后你再慢慢说。别客气，其实那个跟我没什么关系。那跟谁有关系啊？跟俺们家那个呀，小土豆啊。其实你当时就直播完之后吧，然后你就上厕所了，在厕所。哎，你等会儿，啊、你等会儿啊！上厕所我记得啊，我昨天晚上确实上了一趟厕所，没发生什么事儿啊。啊，那个，那你记着搁哪儿上的厕所不？上厕所还能搁哪儿上啊？哈，那你好好想想吧。啊。不是，我特别希望我是在洗手间上的。你确实是在洗手间上的。哎呦我的天！然后呢？还有然后啊？然后你就把俺家小土豆给坑了，还然后呢？人家我老公正在洗手间里洗香香搓泥泥呢，你呱家推开门你就进去了。当时我老公听见浴帘外边有动静，立马就石化了。他右手捂着浴帘，左手捂着浴巾，当时就是一个著名雕塑制铁饼者，一制制了半个小时啊，纹丝儿没动，生怕你把他当流氓啊。我就在浴帘外边这顿护着你，你是左边吐完右边吐，右边吐完你还转圈吐呢，现在我这俩膀子还抬不起来呢，想起来没有？我对不起你家小土豆。哎呀，你对不起的人还多着呢。哎，别哭别哭啊，那些都是小事儿，没事儿啊，别哭。大姐姐，这还叫小事儿呢？这有多大的事儿啊？你，哎。
我们就跟你玩游戏。哎呀妈的，游戏可好玩了。斗地主啊，求婚。我跟谁求婚了？你逼着我们家赵刚子跟你求婚。我连赵刚子都没放过啊。爸爸你呀就逼着我们家赵刚子呀跟你求婚呢，然后我就当你妈，然后我含着眼泪亲手把赵刚子交到你手里的。还有呢，你让我爸当司仪呀、啊、哎呀，我当花童，哎呀，我当伴娘，哎呀呀，基本上算是圆满了，这回我敬你几步嘛。就属你心大，我都喝那样了你还敬我酒呢。啊，小黄妹妹啊，当时我要不敬你酒，你就给我大姐夫直接入洞房了。当时呢，我灵机一动，我就想，嘎，干了这杯，把你撂倒拉倒啊！我没脸再见你们了啊！我要搬出这个小区，干啥去？带着我的布吉他离开北方。慢走，文艺青年，别拉我！干啥呢？赵刚子。哎。哎，咋的了这是？我对不起你。怎么会对不起我呢？没事没事，街坊邻居的有啥事都好说啊。以后就不是了。哎，刚子啊，你回来干啥来了？我钱包落家里了，我来拿。钱，赵刚子啊，你站这儿。啊，大姐、啊，干啥？你站这儿。不是，这干啥呀？刚子，你别乱说话，他叫你干啥你就干啥。啊，赵刚子。哎。你把他手上戒指给我撸下来啊，干啥呀？哎，叫你撸你赶紧撸下来，快快快快，拿拿拿使劲。哎呀呀，哎呀，好啊好。我问你啊，你愿意娶你对面这位光盘的女人吗？不管生老病死，刮风下雨，喝多没喝多，都对他不离不弃吗？怎么回事啊这是？答应我。你就不愿意吗？愿意，戴上戒指，戴，好好好，戴，哎，行了，我宣布，你们俩再一次成为夫妻。不是，我怎么有一种二婚的感觉呢？行了，来，我说，我是不是错过了什么？你啥没错过？没事没事，明白了，刚才是个幻觉。啊，幻觉，好。他走了，嘿，我心愿已了。再见了，各位，再见了，我爱的大神呀！哎哎哎！快来，哎呦，别拉我，我要去火车站掷骰子去。赶上那趟车我就走，我也不知道我要去哪。我等你接到了，害怕没？有点儿，有点丢人没？不是有点儿错没错呀？全错了。你呀你呀，一个女孩子家喝这么多酒，栽栽愣愣的，你成喝体统啊啊！我看和你喝酒的那些朋友也不是什么好饼，昨天晚上到现在没人把你送回来，连个电话都没有，他们是你的朋友吗？啊，像这样的朋友赶紧让他拜拜了。阿姨，我想替他们掰一票，我估计他们现在自己在谁家都不知道呢。孩子，你们这是怎么了啊？小酌怡情，大饮伤身呐、啊！连自己都不知道爱护自己的人，还想让别人爱护你吗？啊，那事儿啊，都不是谁赶上的，是你自己给创造的机会。孩子，好好想想吧啊！
不过还好你酒品还真不错，没闹出啥大乱子。阿姨，你不觉得你此刻的安慰太肤浅了吗？哎呀，我们没安慰你，我们就是想吓唬吓唬你。对，吓唬我？对、啊、全家合着伙吓唬我？对对，我哪那么值钱呢？我知道事儿呢就那么多事儿，我总得挑个一两件认上不是吗？哎呀，你又不让挑，你傻呀？没有，真的呀、啊、真的没有。那赵刚子他昨晚上在物业值班呢。那小土豆我编的呗。那范叔，哎呀，和对面老王头钓鱼去了、嗯、那我还用不用买琵琶了？不用了，都是假的。对、啊、吓死我了。孩子，我们全家人呐是为了让你板板喝酒的这个坏习惯啊，所以才编出这么多故事吓唬你啊。阿姨，哎，你家冰箱还有凉啤酒吗？干啥呀？来两罐压压惊。啊，你看